来，你看一下这个间隙，听得到这个声音吗？左右晃动这么大，宝马5系真的不能买，你有再多钱也不能买这个车，除非呢你懂得以下的这些操作，不然你买到这样的宝马5系，你是真的亏到嗓子都没了。这台宝马5系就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案例，我分享给大家，希望你们在买这样的宝马5系的时候不会去踩这一个坑，也希望现在已经拥有了这一台宝马5系的车主可以少走一些弯路。这条视频呢有一点点长，希望你能够认认真真的把它看完，同时收藏好这条视频，以后你一定能够用得到。这是一台13年的宝马5系 N20 的发动机，也是第一批 N20 进入中国市场的。这一批发动机都有一些通病，比如说漏油漏水，这一些我们就不展开说了。你呢可以去看一下我之前拍过的视频，有专门在讲宝马 N20 发动机的通病解决方案。我们今天就聊一下第一批 N20 发动机的另外几个通病。这位粉丝呢也是买二手车过来的，他的朋友经常跟他说，你是不是买到一台假宝马？为啥你的发动机呢跟拖拉机是一样的响？粉丝老铁也找了几家修理厂花了1-2万块，换过了离合器的盖子，换过了皮带，换过了排气管，也换过了支架垫等等，这些花了1-2万块钱，还是没有解决这个问题。后来呢，粉丝看到我是专门做宝马装修的，于是呢从岛外开车进来找我做检查。我们试完车后发现这台发动机的异响还是比较严重的。你要是已经买了这一款的宝马5系，或者是准备入手这么一台宝马5系，你可以在车子冷车启动的时候打开发动机箱，然后呢启动发动机的时候听一下，是不是这台发动机在启动的时候跟我们小时候邻居家的拖拉机的声音是一样大的，哗哗哗哗的声音特别大。要是这个声音的话，你不用到处去问人家这一台发动机要怎么修，问要多少钱，你认真的把这条视频给他看完就知道了。这台车主还反映另外一个情况，就是呢在下雨天的时候，别人一打眼光，我们坐在里面就像瞎子一样，特别真的就是在下雨天，你开都不敢开得出去。其实呢这也是宝马的另外一个很容易被别人忽视掉的通病。一般呢超过8年左右的宝马，大灯里面这个透镜就会发黄老化掉，灯光呢照起来呢就特别的昏暗，要是再这样下雨天真的是看不见。检查完车子之后，我们跟粉丝大哥另行约了时间，大哥说准备呢等这个国庆放假之后再把车送过来进行了维修。9月6号的时候，厦门下了整整1天的雨，好多的地方都积水了。晚上的时候，我接到了粉丝大哥的电话，说他自己的车进水了，让我安排一个拖车拖回来维修。保险呢又没买车损，所有的损失只能自己自费了。粉丝大哥说他都要气死掉了，在跟对面交汇车的时候，由于自己的灯光不够亮，然后呢对方的车灯光很亮，看不见了前面的一个积水坑，想着说要踩刹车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现在呢车子松进去，现在只能把车拖回来，希望发动机不要坏得太严重。这台发动机现在没得救了，只能抬下来做大修了。来，你看一下这个间隙，听得到这个声音吗？左右晃动这么大，这是第1缸的，看一下第4缸的。那么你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坏了吗？这个13年的第一批宝马的发动机的异响要做到根治，就得更换一套改进型的活塞，然后我们这个缸体要做一个打钢套加工，加工完回来了，我们准备开始组装这台发动机。这台车引起侧水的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这2个大灯不够亮造成的。和粉丝沟通后，我们准备给这2个大灯装上宝马的欧姿朗的擎天大激光大灯，再也不当瞎子传奇了。回头我们看一看效果吧。这个灯还带无忧保护物，
自身原因造成的车灯损坏，厂家也能赔付一套全新的。发动机跟大灯目前呢已经全部安装到位了。来，我们启动一下。来听一下，怎么样？原来发动机哗啦啦的声音现在已经没了，现在整个发动机特别稳，特别的安静，这也就是标准 N20 的声音了。走，我带你们去试一下车。我这台车子修完发动机之后，动力比以前真的提升了不少，不错，这钱花的真的特别值当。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大灯的亮度如何。现在呢，这个光束照起来就特别集中，前面这一片照起来啊，就跟白天是一样的效果。这位粉丝啊，要是早点能够把这个大灯给他安排上的话，也不至于要多花这几万块钱来修这个发动机了。唉，可惜了，可惜了。走，回去交车。关于这一款13年的宝马5系，你们现在知道我为什么一直告诉你们不能买了吧？已经入手的老铁也不需要太过于担心，真要把这个异响治理好的话，只需要更换一套改进型的活塞，就能解决这一个异响的问题。如果你看到这边还没有划走的话，记得帮明哥点一个免费的赞，谢谢您。我是装修宝马明哥，为你分享关于宝马的专业知识。